他能跑我吗？野蛐蛐啦，烦死了！行吧。血赚。把你打。嘿嘿。还有谁活着跟得上我吗？莱亚斯特，你作为一把破旧的镰刀，还是很自信的。我也不知道他为什么要单开，很奇怪。我很讨厌你那么说。确实，还好多亏那个眼，我也想不到他会投眼。他们为什么要逃避无可逃避的命运？这样的故事更好看。战斗吧。还是刷了一组红，刚才。别来查我了。先做个野吧，感觉他在上班区。刷一回野，不能让自己发育，因为我不确定他在哪。那 F6 应该是打掉的，除非他先打石头人。不想绕圈子了，嗯。因为这波杀不掉他，绕圈子就反一组 F6， 那就没必要。反两组我能结束，或者能杀他能结束。这波没技能，杀不掉他。绕这么大一圈就反一组烟，那就亏实了。不知道他是不是来 F6 了。你回头干嘛？嗯，这我能推进去，我肯定要给你推一下。我很善良，怎么办？我这波反他是三老的话会孤立无援，容易暴毙。这波这种就反不了。其实这波该毙的，这个石头人都不该刷，因为我毙了已经够出了，出了再刷石头人的话。会比较好，等一下也不至于没事做。现在要么是毙了来下了反蹲，要么是毙了去吃虫，怎么办呢？把这个石头吃了的话，吃虫还是下了反蹲？哎，吃虫吧。这波对面下了毙了，我得蹲很久很久很久。这波下了蹲的话，会蹲很久很久很久，没必要。死掉吧，真是死了呀，兄弟！嘎了呀，兄弟！真是有点毛病，兄弟！你们俩都要死了，没大呀！哎呦，不给他 A。
我什么装备呀、啊？我还有电燃，有点夸张啊，兄弟。萨拉斯已经神志不清了。稳住，拿下。我们需要修整一下。不变没必要。哎，这么好，变不变我都能控他资源。你就把王战十六吧。战十六。战斗吧。我看你是真的饿了，啥都想吃，感觉不对劲，他妈都这么烈了还他妈在反野，我真是服了你了。看你是真的饿了，有野。打这个去下路反蹲一下吧。不是完全有那种收费辅助教学帮什么提高水平的吗？那你找个陪玩，你要那种全程教学的陪玩不就好了吗？懂不？找个玩开也能全程教学的陪玩，那种可能会稍微贵一点，以后可能一样的价格。哎呦，有点急啊，兄弟。真的饿了，能归我了。嘣！出台。嗯，这真会玩。你可以保留这个意见。为啥不变身？不想变呀。我很讨厌你那么说。把为什么在点燃？为了确定野区能打出优势，确定野区能队友能打过他。不要急，对他小龙，我下半野区没野怪，特意去控个龙没必要。但是优势不是劣势。下半本出来有研究吗？研究好了，就等下半本了。下半本我们研究完，没事。回家也没回家，也没人质问你。这个马不好抓、啊。为什么敌人新宠？超模呀，装备。没什么能出的，除了新宠也就幽梦和三轮了。下半门先是缺了，再考虑一下三轮呗。中吧，应该能是。太好了！哎，我就知道，在他想挨我的一瞬间，我就准备好放矮了。我不去杀他，这先打虫，等一下看能不能抓到他。哟，来了兄弟！来了，哎，停！可惜 Q 刮了他，我就套点燃了。对，
你得先接上去骗他技能。完美节奏。评分不低就是赢不了，说明不会赢啊，不会终结游戏。这版本凯琳确实缺少终结游戏的能力，但是一分段还是可以的。把节奏真好，十二分钟十三个头跟我有关系，从上路抓到下路。天哪！你他妈！天使分天，天哪！干的瞎吗？一般人想不到的，我可以这样抓。他这个位置其实是个挺安全的位置的，你懂吗？我换个打野真不好抓他。而且他就算这个位置能抓他，但是也很难杀他。但是想不到，教一下吧，什么教一下吧，能教的都会教呀。你多看我直播，不愁学不到东西啊。哎，差一点！我操！我操！不行，今天你必须死！中了，打他！一刀斩！一刀，我龙吧，昨天就把十五的狙了，亚瓦英雄应该要被ban了。那节奏太好了，没办法。我操，你这个他妈真挖呀！那个小炮不好杀，杀他，真是打不动我。人家怎么杀我？这都不上票吗？你真会。哦，就说嘛。OK， 素材来了，对吧？